这是一颗洁白毒丸，公主吃了绝对变美。什么？此时的宋琴给荣宁的感觉更像是个神棍骗子。放心，我四个孩子经常吃，绝对没毒。怎么，公主也害怕我投毒？既如此，公主的栗子带走。不是，我只是……他明白，交友必须先交心，不顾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将心比心，他害怕吃宋锦的药丸，宋锦又何尝不怕吃他的栗子？我坏。他不知道，正因为他点头，不仅得到了宋锦手中的稀释药丸，还得到了宋锦的信任。这个公主好傻啊。但荣宁真的傻吗？不，傻人才有傻福呀。荣宁换走了宋锦的药丸，栗子后来也进了四小家伙的肚子里。荣宁回到自己的桌案，见四胞胎正开心地吃着他的栗子，他纠结了许久，也低头将宋锦给的黑色药丸含进嘴里。他不知道吃下药丸会怎样，不过当他咬一口发现药丸入口略坚硬，渐渐的一股浓郁毫不黏腻的香气弥漫开来，厚实甜蜜中略微带点苦涩，充斥味觉。嗯，好吃啊。娘呀，居然是糖果，她活了17岁还没吃过这么好吃的糖果。太后与汝宁都看见荣宁对宋锦示好，对荣宁更加厌恶了，不过荣宁一点也不在乎，整个后宫都知道她每次都要与汝宁作对，人丑多作怪，要是她这个丑人不作怪了，太后与汝宁才会觉得她有毛病。半个时辰后，鸿门宴的第三季终于来了。皇帝孝敬哀家，送给哀家几件稀世珍宝，其中一件宝物哀家想拿出来给接下来的节目助助兴。雨落，汝宁适时起身，手中捧着一个雕工精美的沉香盒子，一颗比鹅蛋还要巨大的夜明珠在凌云殿绽放着耀眼的荧光，霎时满堂哗然，所有女人看着夜明珠双眼炙热，宋锦却心下发沉，太后当真舍得，无价之宝夜明珠都拿出来了，看来是鸿门宴的重头戏来了。往年都是命妇们献艺夺宝，哀家都看腻了，这次哀家决定命妇们不献艺，改为所有人一起寻宝。如今正值杏花盛开的好时节，且杏花又是极地花，符合恩荣宴气氛，哀家决定将夜明珠藏于杏林其中一棵杏花树下，然后所有人一起前往杏林寻宝，不管是谁找到夜明珠，只要找到夜明珠便归谁。众命妇听后再次哗然，一个个脸上都流露贪婪与跃跃欲试。宋锦实在猜不透太后与汝宁玩什么把戏。太后，臣妇怀了身孕，担忧人多易冲撞，还望太后恩准臣妇能不参与寻宝。太后没有料到无价之宝夜明珠竟吸引不了宋锦，脸都黑了。汝宁则听到宋锦怀孕，幻想萧衍之将宋锦压在身下的一幕，气得银牙都咬碎了。行，既然宋仪人怀了身孕，那就不必参与了，你且留下，不过暂时先不要离去，要离去需等寻宝结束后与众命妇一起。臣妇明白。皇祖母，我也不去了，反正我永远也抢不赢别人，没意思。太后本就不喜荣宁，随便你去不去，他的阴谋确实需要证人，荣宁这个傻子利用好了，确实刚好能做证人。当太后领着其他人离开后，唯独宋锦、四小家伙、双胞胎丫鬟、詹嬷嬷、荣宁还有荣宁一个贴身宫女留在凌云殿内。只是宋锦到底不擅长宫斗，任他怎么防，也没有想到姜还是老的辣，太后计中计等着他，而且不止他中计，萧衍之、赵潜都双双中计了。时间回到一个时辰之前，礼部萧衍之为首与众进士们排队等待簪花。何为簪花？就是司仪官命令一排身材曼妙、一个赛一个貌美的宫女
将手中的杏花插进新科进士们的鬓角处，这便叫进士簪花，暗喻风流雅致。状元老爷，让奴婢来侍候簪花吧。萧衍之闻言皱眉瞥了一眼面前艳压群芳的宫女，想都不想，冷漠地一把夺过宫女手里的杏花，然后自己摸索插发上。开玩笑，他可是家有娇妻的绝世好男人，怎能让别的女人碰他？宫女见他如此拒人千里之外，迷人笑容一点点碎裂。萧衍之其实挺烦簪花的，一个男人鬓角插花，可以想象他此时什么模样。他本就俊美，一朵簪花插鬓角平添了几分妖娆，他自己想象一下都被自己恶心到了，但他不能扔了，这是礼仪。地眼发上也插了簪花，他此时心惊胆战，脸上背上全是冷汗。他原本想逃亡的，可是他不甘心自己仕途就这么毁了。再者，他发现逃离燕王府后，燕王居然没有派人抓他，他在外面躲了一夜，竟发现燕王府风平浪静，于是抱着侥幸的心理进宫来了。他觉得是他与沈玉先在一起的，燕王属于后来者居上，他才是被沈玉玩弄的受害者。燕王找他麻烦不占理字，是沈玉自己浪荡，未成亲就与他无眉苟合，这能怪他？满朝文武新科进士齐声喊道：见过陛下，陛下万福。私下重爱卿不必多礼，都坐吧。所有人都坐回自己席位，神情恭敬聆听。既是恩荣宴，武文帝自是老调重申，又说一遍鼓励的话：朕希望众新科进士能学以致用，其他众爱卿也能做个好官，与朕重建繁荣盛世。所有人再次站起：吾等绝不辜负陛下期望，愿与陛下重现大好往日辉煌。好，宴席开始。礼仪的一部分，皇帝举酒，上下跳舞，三呼万岁。是的，武文帝先走下了主桌，高高举杯，带头跳舞。萧衍之再一次苦大仇深跳舞，不过当他看见前方的赵潜也翩翩起舞，扭得比他还要夸张，顿时心里乐呵了，丑态时总算有了个伴，他这心里别提多舒坦了。赵潜跳舞转身时，抬眸看见萧衍之盯着他怪笑，虎躯不由一震。不过他想到日后他与萧衍之一起跳舞一起丑的机会还少吗？而且等他当了皇帝，每年他都不知要带头跳舞多少次，习惯就不尴尬了。于是他回以萧衍之一个同样的怪笑，两个大男人正眉来眼去交流中，另外两个男人却刀影交错中。赵弘视线盯着厉言，嘴角阴笑，他不是不派人抓厉言，与其费心思去找，还不如坐等厉言自己送上门。这不，厉言自己进宫了，堂堂王爷头顶草原，这是传扬出去他颜面何在？厉言必须死。